这是少动是吧？知道吗？他以前是听到他就在呀。他压到下面之后，他就自己往上回。所需要做的就是重复开门关门开门关门。嗯。这种控制方式我们已经做了两年了，你们一直不知道而已。你们就是没见过。其实像这种小门那边放在人家那边是最好看，还可以当个垃圾箱。嗯。基本上很少的噪声，你都听不见。